朋友这样子被人欺负，你叫我怎么冷静啊？你听我说，你冷静点儿！事情有关于真真的名誉，你不为自己着想，也为真真想一下，好不好？你这样大吼大叫，以后要真真怎么做人啊？ 你在担心真真的事情吗？我了解你的心情，其实想隐瞒一些事情也很正常。你是他的未婚夫，他当然不希望破坏在你心目中最完美的形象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难道你真的相信，一群人把他带出去，他昏迷一夜就放他走？ 这也太不符合逻辑了吧！你的意思是？我不敢说绝对，但你不觉得这件事情很奇怪吗？但是天美，她也平安无事啊。天美是天美，天美昨天晚上就已经逃出来了。 也许他们不是不想这样对他，而是来不及。我想说的是，如果真真真的受到这样的委屈，你应该更加体谅他。毕竟这件事对女孩子来说是个很大的打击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不要这样子。 那群禽兽，我一定要把他们揪出来，我一定要！昊天，听我说，你放开我！昊天，你冷静一点！我女朋友这样子被人欺负，你叫我怎么冷静啊？你听我说，你冷静点！啊！ 真真的名誉，你不为自己着想，也为真真想一下，好不好？你这样大吼大叫，以后要真真怎么做人啊？我知道你不能面对，但是你不觉得真真更无辜吗？你现在出来说，要找那些人报仇。 真真只会更伤心、更难过。说不定他会自惭形秽的离开你。你希望他离开吗？不，我不会离开真真。我只是心疼。为什么这么可怕的事情发生在他身上？为什么这么不公平？真真他这么善良。既然你知道，就不要那么冲动。 这件事情是真真心里永远的痛，就让它过去吧。我们去看看他吧。玉山，谢谢你。坦白说，一开始你帮我成立公司，我还有点犹豫，我怕你对我余情未了，而继续纠缠，彼此伤害。但现在看来，你对我和真真这么的关心，我知道。 你是真的把我们当朋友，你高估我了。我不是为真真着想，因为我爱你。你放心。
我对你的爱不是那种自私的爱，我真心诚意，是付出的爱，是不求回报的爱。我对真真好是因为你爱的，只要是你爱的，我都愿意跟你一起去爱。只要是你追求的，我都愿意跟你一起去追求。友善，你……我说过，我不求任何回报，我甚至不需要你回应我的爱。我不会给你任何的压力，你就把我当成你的崇拜者好了，让我为你呼吸，为你快乐。为了无条件爱你而活着，你会后悔的。我不愿无悔，为你付出，我会感到幸福，感到快乐。好了，我们去看看他吧，真真一定很需要你的安慰。像他这样深深地爱着我，我该怎么做才能还他这份真情呢？杨真真，人言可畏，这一劫你恐怕很难过得了关吧。友善说的没错，如果真真他真的遇到不好的事情，我不但不能怪他，我更应该包容他，更应该好好的爱他。真真是我。吓死我了。你一定是受到了太大的惊吓，才会在自己的房间都那么害怕。你放心，从现在开始我不会丢下你。我不会再让任何人有机会伤害你。来，我们先坐下吧。好疼啊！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。这明显就是捆绑后的痕迹啊！我没有印象了。我完全不记得，没有啊，没有。真真，你坦白告诉我，除了这里，你身上还有什么伤痕？你刚洗澡的时候有没有发现哪里有淤青，或者哪里还有疼痛？如果你要去验伤的话，我会陪着你，我不会离开你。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真真，我们跟夫妻没什么两样，夫妻之间不应该有隐瞒和不信任。很多事情你都可以直接告诉我，我不要你一个人去受委屈。你到底要说什么？你被人下药迷昏了，他们没有抢你东西，那目的是什么？再加上你身上那些伤痕，难道还不够明显吗？你说够了没有？你说够了没有？说够了没有？你要我解释多少遍给你听？我说我没有，就是没有。你是不是怀疑他们玷污我的清白？怀疑他们欺负我？你为什么会这么想？你是不是这么想的？你说，我跟你解释过多少次，你都不相信我吗？我跟你说我是清白的，我是清白的，你知不知道我是清白的？你要我说多少次你才相信我？你要我跟你说多少次？真真，我是关心你，我不在意那个。你就是在意这个，你别骗我了。你知道我一晚上没有回来，你就已经认定了。好，你不相信我，你走，你走，你走，走啊！哎，真真，真真，你开门啊！真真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是关心你啊！真真，你真的误会了。真真，真真，我求你开门好不好？昊天，你不要这样愁眉苦脸的好不好？你这样我看了好心疼的。我承认我一开始不能接受，但我是气我自己，我怎么能让真真受到这样的伤害？可是这些东西都不是你可以阻止，也不是你可以左右的。
她是我妻子，我就有责任保护她。至少我自己的事情应该我自己搞定，不应该连累她。我对不起珍珍，我对不起珍珍，昊天，你不要这样，你不要这样伤害自己好不好？我答应你，我帮你好好的劝劝珍珍，去跟她好好的聊一聊，你不要难过了好不好？啊，我累了，我先回房间。对不起。